大家好，欢迎收看《爱上电子》。在我们手边没有电池内阻测量仪的时候，我们可以用万用表来测量，而且非常的准确。首先呢，我们把万用表打到它的电压档，那么我们选取一个电阻，可以是一百欧的，也可以是其他组织的。好，我们来测量一下，标准的一百欧。 那么我们把表打到电压档，我们先测量这个电池的电压。我们看开路电压是八点九一伏，好，八点九一伏，我们记到纸上。然后我们再量这个电池的电压，开路电压是九点一零伏，这是第二个电池的电压。那么我们把这一百欧的电阻给它放上。 我们先测第二个电池，我们把表笔放上，我们看是九点一零伏，然后再把一百欧的电阻给它放到两端，这时是六点七零，继续下降，我们暂且说它是六点六零，六点六零伏。这个是 U 一，这个是 U 二，上面这个我们测量一下。 你看，它的电压现在还是八点九一，我们给它放上电阻，八点七一，非常稳定的，八点七零，好，八点七零，这个是 U 一，这个是 U 二，好，我们计算一下，按这个公式计算。 也就是电池的内阻等于 U 一减 U 二，也就是说我们开路的电压减去载路电压，那么就是八点九一减去八点七零，70, 这是第一个电池，第二个是九点一零减去六点六零，60, 这就是开路电压和载路电压，然后呢再。在 除以它的总电流就可以了。它的总电流呢，我们刚才用的是一百欧的电阻，所以呢，我们用 U 二的电压去除以它的阻值就是总电流。那么上面这个电池它的电,它的电流呢就是零点零八七，下边这个总电流呢就是零点零六六，因为这个是六点六伏，上面这个是八点七伏。 我们都用这个电压值去除以一百欧电阻，就得到了这个总电流。然后我们用计算器计算出来就是电池的内阻。那么首先我们计算第一个电池的内阻，用八点九一减去八点七零，等于零点二一，是 U 一和 U 二的电压差，然后再除以零点零八七。 就是第一个电池的内阻是二点四一三，等于二点四一三欧。然后我们看第二个电池的内阻，用九点一零减去六点六零，等于二点五伏，这是 U 一和 U 二的电压差，然后再除以它的总电流是零点零六六。 除以零点零六六，等于三十七点八七欧，可以约等于三十七点八八欧。那么说明这个电池已经落后了。这个电池的内阻还是很小的。当然，这个是不能够充电的电池。在组合锂电池电池组或者是铅酸电池电池组的时候，我们要把内阻相同的。 电池组成一组，这样能够延长电池的寿命，并且统一它的电流。那么我们看一下怎样利用万用表来测量电池的内阻。首先呢，我们这个图呢是一个开路电压，也就是说开关不闭合的时候，电阻不接入电路，我们的表量电池两端的电压就是 U 一。第二个图开关闭合，电阻接入电路，电池的电压就会下降，就得到了 U 二。 并且用 U 二除以电阻的阻值，就得到了它的总电流。最后，我们用 U 一减 U 二的电压差除以总电流，就得到了我们电池的内阻了。好，今天咱们就到这里，谢谢大家，再见。